这里是嘉实县南文化青年园的大厅花墙。这里是网红打卡店。四海美名扬，你可知道？嘉实囊啊，好比囊中王。吃一块嘉实囊，9口嘉实瓜，美美的滋味。这里是展示区。神仙也不当。这里是美食区。大囊幸福的味道永远都会在我梦里飘香，吃不够，爱不够，一日三餐嘉实囊，一天天。这里是植物园。好囊在嘉实，嘉实大好囊，不行就到嘉实走一走，尝一尝，小强的嘉实囊，香飘千万家。小强的嘉实囊，这里是体验区，欢迎大家来嘉实。